农田无闲草，会用全是宝。大家好，我是农民云飞，今天带大家去认识一种植物，认识它或许对你有所帮助。走吧，一起去了解一下。我家小孩经常吃零食，嘴里长了一个口疮，特别的疼痛，嘴角也烂了。我上次就是用这种方法给他治好的。这次我还用这种方法给他泡点水喝。这种植物大家都应该认识吧？它是竹叶，四季常青，无论是城市或者农村，到处都可以看到这种植物。这种植物不但可以供人们观赏，而且还可以泡水喝。这种植物不仅有观赏价值，而且还有很大的药用价值。这么多，差不多够泡一次水喝。我们这里泡水喝习惯把这个竹叶的两边剪掉。我们这里很多人都这样认为，一边有火一边有寒，所以要把这个两边给剪掉，这样泡的水喝效果才会更好。小孩有点咳嗽咳痰，我另外还加了少许的冰糖，刚刚喝了一碗，现在我又盛出来一碗，放在这凉下就给他喝。刚才那会儿还没下雨，这会儿忽然下起了小雨，但是这个小雨的话远远解决不了现在的旱情。我们这边现在非常的干旱，现在外面下起了小雨，气温一下子降了5、6度。看看我的厚衣服现在又穿上了。这个水刚刚熬成，喝了一碗，现在再给他喝一碗。你这嘴还疼？我给你抹点药吧。我给你摁点药吧，中中。不想抹了，好的快了。我给你药好的快，你还有咳嗽，给他喝了。姜闭住气再喝一碗，姜喝一碗了又不苦，当甜上子。不喝算了，已经喝了3次了。现在这杯还没有喝完，今天晚上准备再给他喝一点。如果不加冰糖的话，他一点也不喝。我感觉加了这个冰糖，这咳嗽的效果还是蛮好的。现在嘴巴也痛得轻了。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观看。如果您还知道宣竹叶的其他作用与用途，欢迎您在视频下方评论区评论留言。感谢您观看本期视频，下期再见。